草屯稻草公益文化节最后一个活动田园控油，总是吸引许多民众携家带眷亲近大自然。每年都在陈府将军庙旁举办，今年开窑数高达400窑，场面相当热闹。从大块的开始堆，啊，慢慢的就是大块一直堆，一直堆，堆到差不多这个程度的时候，再把那个孔的地方上面再用一块大块的干一点的放在上面，啊，再慢慢的收尾。啊，收尾到最上面的时候，再用一块稍微有点重量的把它压在上面，不要让它倒。啊，旁边的缝隙再慢慢的塞。像我们这次来，他说20几分，他说8点半的时候就好了，太晚挖起来晒干了，啊，变成说不好堆，对，大家都不好堆。没有尝试过控油的高中生，更是展现了团结合作的精神，即便倒了还是不气馁，重新堆窑，享受成功后的成就感。很好玩，而且有点熏，就是之前没有体验过那种感觉。虽然很熏，但是可以，就是你把一个窑搭起来之后，你就觉得很开心，然后可以吃东西。刚刚虽然搭好，但是有倒掉一次，但是我觉得再把基底用一下，应该搭就可以搭好了。就是要跟你的伙伴沟通好，说我们哪边要用好，哪边要用好，因为如果一边没有扶好的话，那边就会倒下去。隔壁的哥哥姐姐啊，还有其他叔叔阿姨会过来教我们，这样子会帮忙我们嘛。哎呀，这样我们也搭得比较快，比较成功了。以后如果还有机会的话，还是会来。本次的田园控油活动现场人山人海，相当壮观。不仅可以让小朋友知道早期农村休闲娱乐，更可以享受田园乐趣。带着囡仔细细啦吼，啊，即老少吼啊，拢出门啊来亲情交流安尼吼，将近超400游吼，人马长长啦吼，非常的热闹。好，啊，嘛感谢咱主办单位草屯电工所吼，啊，每一日拢啊举办这有意义的活动吼，会当予咱真侪亲友吼，利用这个时间啊来团圆吼，啊来办这个活动，会当提升到啊这个啊感情的交流吼。草屯镇工所举办多年的控油活动，不仅要让民众重拾熟悉的童年回忆，更是亲子之间培养感情最好的时间点，增进田园回忆之外，也是相当好的休闲娱乐。记者廖永胜草屯采访报道。